要跟所有的朋友好好的来铺陈一下。今天我们看了很棒的节目，是。接下来我们一定要有台中 style，、对不对？对，我们要有广的中华民国的气氛，我们要有广的年代的怀旧。接下来慢慢的带大家感受得到台中在地的味道就是了。今天我们邀请到了2大天团啊，这个其实跟台中都非常有关联性。是。第一支团队，来 Brian 介绍一下。OK， 其实呢，我在想我们在地的，刚刚就讲到摇滚嘛，哈，爱听音乐的，所有的这个全台的、全世界的歌迷都为熟悉的血肉果汁机，待会就要准备要登场了。尖叫声！今天就尽情嘶吼。除了血肉果汁机之外，我们还邀请到了唱出台中的气口，从庙口唱到最精致的舞台，这就是咱的天团911。哇塞，这么样的2大天团一起在舞台上面，不管是来相互的尬歌，或者是一起的合作，这么样的梦幻组合来到现场，正在收看的直播的每一位观众，大家真的才是最有眼福跟耳福的哦。各位，你曾几何时曾经看过血肉果汁机跟我们的911一起强联手？这刚刚台中跳舞，你要对吗？只有台中才有。我们要跟各位报告，我们邀请到了血肉果汁机，还有911，2大乐团强联手，将要为我们今天来到台中国庆晚会的伙伴带来最摇滚、最在地、最有台中 style 的音乐。这个真的只有台中才有。其实刚刚听到像这样子的阵容，我就有点不知道我该怎么办，你知道吗？为什么？因为摇滚人是。但是这个911这种嘻哈人，又是你知道跳电影，就突然不知道该用哪一种形式来迎接他。所以啊，接下来这一段节目绝对值得大家期待。那提到了我们今天台中 style 为什么会有这样子一个特别的铺陈？其实我觉得市府团队真的非常的用心哦。从刚刚我们提到中华民国生日快乐，我们要向我们的国家祝福，跟我们的国旗来致敬，因为这是先烈先贤他们打拼下来的珍贵的成果。当然，我们也要唱在地，所以呢，我们带领大家重回50、60、70年代。当然，这个部分可能布莱恩你比较不熟一点点，我熟他们就好了。啊，真的吗？好吧，那我们2个就平均分配不同的年代。像我对几度夕阳红啦、星星知我心啊，就印象非常的深刻。所以我们也带着大家穿越时空隧道，回到了古早的时代，但是却是充满温暖、充满温度跟感恩的时代。所以接下来呢，2个主题之后，我们当然要大家好好的体验一下，什么叫做台中人的气口，什么叫做台中坦率。我们微公料金短虾，但是我们做人很坦率，唱歌非常的热情，这个就是台中 style。下次你知道，如果有外地人来问你说台中什么好吃好玩，你也可以介绍血肉果汁机。911，通通都变成我们的名单当中啊，也是我们的文化的一部分了。对啊，在我们其实今天开始让大家感受得到我们整个光辉的10月。问一下，明天早上应该也有不少来到现场的侨胞同胞朋友们，应该是不是早上也会去升个旗？当然啊，在明天其实6点钟，那通常依照往例，台中市市府广场的升旗典礼，每一次天未亮就好多人来到这边排队，而且今年台中市政府也特别准备了非常棒的。节目还有纪念品要送给大家，3合1，市长还在他的脸书有介绍，我们有3合1的台灯，照明灯非常的好用哈。那我们也要特别感谢一下我们的赞助单位，是要谢谢中华电信，还有台湾高铁，谢谢我们许许多多不同的伙伴们为我们呈现出今天晚上的晚会，同时也请大家记得一下。
看了我们的晚会，记得待会睡觉之前把闹钟设起来，明天早上准时给它升起。大声唱国歌，唱出我们对国家的爱跟热情。刚刚布莱恩有特别提到，台中有一些景点，其实台中景点太多了，很多的朋友也都非常熟悉。不过呢，这几年我们大力的建设，而且完不了工的依序完工，还有一个新兴景点，我一定要跟所有的侨胞一起来分享，台中绿美图。啊，绿美图有，久仰已久，肯定是我们所有台中人的骄傲。这是获得普利兹克奖建筑大师的作品，在今年年底同样的会落成启用。之前市长也带着媒体朋友去做开箱，好多的媒体朋友走进我们的台中绿美图，它是结合了图书馆，结合了美术馆，通透的光。草皮是好漂亮啊！人家常说美学这东西要从生活当中来贯彻，希望大家不只是在看书享受美术的同时，也可以一起享受大自然赐予我们的光线的美学。是的，我们刚刚提到的台中绿美图，还有即将要启用的台中国际会展中心，都在我们的水南经贸园区。所以呢，中央公园也可以绕一绕。提到的中央公园，你可以带小孩去中央公园溜一溜啊。有一个放电的地方了，对不对？对呀，太棒了，就要把它存起来。对，有没有觉得今天感觉这个表演一定是非常非常精彩啊？所以才让我们等这么久。是啊，各位有没有看到？原本我们只要 talk 3分钟，但是我们这个工作同仁一直在拉长线，拉长线。我们在现场非常非常的开心哦。我们还有看到燕子市长还在现场，对不对？燕子市长跟大家挥挥手好吗？谢谢市长为大家安排今天这么棒的活动，还有节目。还有我们的立法院副院长江启臣副院长，江副院长晚安。也看到了，这个应该没有看过几度夕阳红哈，星星知我心，黄建豪立委，晚安，立委晚安，欢迎啊！也看到了，其实我们的市府团队也在我们的后方，跟大家挥挥手好吗？辛苦了大家，欢迎你们，谢谢。谢谢市府团队，当然还有我们也看到了市议员哈，我们有好多的市议员张和淑妍也在现场，是各位好朋友。10月10号是我们国家的生日，没错，一起大声庆贺中华民国生日快乐。所以在这个感动的时刻，其实有很多的华侨都归国了，欢迎你们来到台中，谢谢大家。如果可以的话，是不是大家也帮我们挥舞一下手中的国旗？是啊，将近万人齐聚一堂，让我们一起来感受一下。准备要迎接热血沸腾的演出之前，同样的让我们所有的镜头照耀在你们的手中。谢谢每一位陪伴着我们，准备要来迎接精彩演出的市民朋友们、所有的家人们，还有同胞们，欢迎你们！非常感动的时刻，今天晚上的活动，我们就把自己仿佛置身在一个最 rock、最摇滚、最嗨的演唱会当中。还有电音风跟嘻哈风。对，反正你明天不上班嘛，对不对？明天对，没错。我明天也不上班，晚上还要上班。但是我要早起参加升旗典礼。没错。好了，期待的时刻来了。现在就请我们所有现场的朋友们，再一次把你们的尖叫声、欢呼声，同时把你的目光投向我们的舞台区。让我们欢迎由血肉果汁机和911共同带来的台中 Style 跃动狂想台中新时代。
林老师，感谢三立电视台，甲台中市政府会当邀请会嘛，甲咱你来唱歌，伫咱台湾的国庆舞台面顶表演，你会当唱家己喜欢的歌，咱会当唱咱家己写的歌，咱会当唱充满情绪的歌，这就是自由的滋味啊！我感觉真欢喜。 会当生一个民主的国家，我感觉真幸福。I'm proud of my Taiwanese。来，阿林。Oh what a baby， 我的 is not so， 我们没有错。I'm a guest you， 让你翻着的手抖，让大家不用做。
落来，谢谢。咱的表演已经来到尾声，袂使拖时间，因为恁拢爱较早转去厝的休困。来，最后一条歌《Golden Tides Roll》。能不能生请日快乐！ ，Yeah，能不能请现场的朋友们，我们
在今天晚上，哇，是不是能够一起来享受一段这个生日快乐？好不好？来，哇，我们来带个头，太强了！血肉果汁机，这是很多年轻朋友的偶像，掌声鼓励！来点尖叫声！嗨翻天了 ，Brian， 哎，你有话要问对不对？是。刚刚我们一直在讨论此情此景，机会非常的难定呢，对吧？对，在今天晚上还是要先请我们血肉果汁机再一次跟我们所有现场的歌迷们，所有正在收看的观众们，先来打个招呼好吗？大家问是会吗？大家给啊！谢谢。先要问一下，刚刚这个911跟我们今天晚上算是梦幻联动，而且好像是第一次的合作。其实我也必须要先简单透露一下，刚刚3位在后面，我看到建志就是一直整个已经进入到音乐的状况。血肉这边有没有什么想要跟我们分享的？第一次能够跟911同台，第一次跟911合作就非常的 match，感觉我们早就该合作了。我可以。早就该合作了，是不是？台中2大强团啊 ，hip hop metal，yeah。放下，可以。好 ，OK。的意思是说，是不是未来有机会还会有更多的合作的可能？只要有期待，就会有。耶！好的，紧接着下来，现场的朋友们，不但是让我们给血肉果汁机歌手请掌声，还有更多精彩的演出，让我们准备来欢迎911。也谢谢我们，谢谢。
大家好吗？大家好，我们是911。下一首歌，祝你们今天晚上有一个美好的夜晚。明仔嫁过来。
也未听，明仔才过来听，请我过夜市啊，我无是。谢谢，拜拜。谢谢，谢谢九一。哇，精彩的演出，满满的热力。明仔加歌来。没错，在我们今天晚上114年，明天8点准时加歌来。准时升旗典礼啊！市长邀请大家，对，明仔载加歌来市府广场8点升旗，好不好？谢谢，谢谢91，今天的活动非常的圆满。没错，在今天晚上再一次感谢我们的主办单位，感谢我们国庆筹备委员会，另外台中市政府侨务委员会，谢谢不同的单位为我们一起带来最多的支持以及协助。也要特别感谢我们的赞助单位中华电信、台湾高铁、台中市不动产建筑开发商业同业公会，以及惠民实业股份有限公司、五湖四海营造股份有限公司，以及新义昌营造股份有限公司，谢谢大力支持，感谢市长全程参与，还有我们江启臣副院长以及所有的市府团队，谢谢所有的朋友，我们期待明年再见。明年见，祝福我们的国家中华民国生日快乐！谢谢所有的市民朋友们，所有的侨胞同胞们，请大家今天晚上在离场的同时，千万注意脚步，同时呢也小心身边的财务安全。再一次感谢每一位市民朋友们陪伴我们到最后，也谢谢每一位观众朋友们陪伴我们收看到最后。谢谢每位伙伴，那请留意您身边的重要物品，记得带走哦。谢谢大家，我是 Brian， 谢谢，我是 Kiki， 明年见喽，谢谢，拜拜。明年见，谢谢，谢谢。加油！我这边弄，你在什么边？